家好，我是娜娜。我今天出来给我儿子看一下书包，我看一下书包在哪里，因为马上开学了，我儿子需要一个书包，我来给他看一下。今天礼拜天，好多人啊，都是来买书包，书包的区域特别多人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很多人。我家小哥中学，我要给他找个什么样的？这个书包好 Q 啊，适合小学生。这个书包女孩子背的也好看，很轻的。看一下多少钱，价钱在哪里？638。这个好，这个是保护那个小孩子的脊椎的那个腰啊，这个还是很人性化。这个牌子，一只老虎吧 ，Tiger。这几款男孩子的也很好看，变形金刚，这个是宇航员。我觉得跟我儿子买个这个可以，这个也是保护腰的。我家那个书包是可以用，但是那个一看就是小学生用的，不是那种中学生的，所以我可能会给他换一个。有点重，这个书包有点重量啊，不要说背书了，就这样都感觉有点重量。鞋呢有37，跟住皮鞋呢有36。嗯，个 miss 超多人，都是小朋友来买鞋。10日内攞单攞埋鞋盒翻。啊，好好好。记得攞鞋盒，每个鞋盒。嗯，没问题。他们家还有书包，看一下多少钱这个。哎，我要找一下价钱。书包、鞋子，唔该唔该，太恐怖了，里面太多人了。这个牌子江博士 Good Con， 在香港是很出名的，小孩子上学家长都会买这个牌子。你要用吗？要啊。你还要读书吗？他应该是这些不喜欢的了。哎呀，刚才应该给他买这个。你一会儿试一下你的校服，鞋子大不大？妈呀，买的太大了！这个鞋子怎么大那么多啊？这个皮鞋，这个也大吗？站起来，站起来，我才知道，都大了。不行，两对明天都要拿去换。再去把你校服拿来试一下，大了我要给拿去给你改。那你拿来穿上才知道啊，运动服跟校服一起啊。你把门鞋子归门关上。好，站远一点，我看看这边。嗯，我要去给它折一下。3寸了，2寸其实是可以的。3寸了。嗯，那好吧，明天去给你改一下。你去把另外那个那一条找出来，衬衣可以不用改，然后就改裤子。明天去换鞋，今天买的鞋不合适，好吧？